见识一下我夏侯元让的无用吧！各来典韦，尽情酣战！来吧，我张文远会拼上性命，驰骋沙场。乱世之后治理天下的，必将是曹孟德。 我会加油的，该我夏侯彪才出场了，恭候多时了。我徐公明一心追求武学的巅峰，张俊毅优雅参战，曹子孝将化身铜墙铁壁之盾，守护天地。 将我曹子桓掌控天下的英姿给铭记于心吧，我一定会让你尽兴哦。为了新的时代，奏响美丽的旋律吧。乱世生存需要谋算，贾文和在此。庞令明，完成武士的本分吧。 复仇，那就是我唯一的心愿。我郭奉孝会锁定胜利，乐文谦，先登陷阵之事，敬请吩咐。我就是擅长预测的李曼城。我于文泽会严惩不法行为。 徐文若，定当竭尽所能。我曹文烈，定将勇往直前。满伯宁，筑城与纪律毫无破绽。荀公达，愿埋头苦干，成就战术。周公瑾，将在战场演奏胜利的乐曲。 陆伯言，全力出战！孙尚香即刻出战，就是这样。哼，看来该我景帆甘宁出场了。孙文台，要作为孙家领袖，粉碎乱世。信义不可违，立即赶赴战场。 与子明的智勇，敬请刮目相看。陆达不过瘾，我黄公父这一生都要冲锋在最前线。周有平，参战。哎，该我林公济出场了吗？好，孙伯符，出击。 孙仲谋要领天下焕然一新，我会加油的。为心中珍藏的挚爱风景而战。有些东西只能通过战斗来保护。 卢子敬，堂堂正正闯荡乱世。我是韩义公，请不要忘了我。我朱义峰，才是照耀新时代的火焰。年轻人呀，来见证程德谋的生存方式吧。徐文相，无论何事都要合乎情理。 为了信念，赵子龙，在此。我关云长，要以仁义之阵，扫平乱世。好，该我燕人张飞出马了。我诸葛孔明，要在乱世的地图上。
描绘天下大计。来啊，我刘玄德会秉承大志，勇往直前。我马孟起不会向任何人屈服。我黄汉生可不会输给年轻人。有我战斗击败敌人。在下关平，是军神之子。老夫庞士元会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努力进取。我不会令卧龙妻子的名字蒙羞。现在出战。江伯约，一往无前，直到实现大志。我是刘公嗣，我心中继承了仁义之志，我一定会不负众望。该轮到我出马了，马岱出击。为了我应尽之事，关索来也。请看好我帅气的表现啊。我叫徐元直，总之先走吧。为了胜利，我关安国会用尽一切方式。全部交给我张苞吧。我乃军神之女关银萍，虽然力量微薄，但是我会努力。我法孝直，有恩报恩，有仇报仇。韦陀天周仓要跑遍天涯海角。见识一下我司马仲达的智谋吧。司马子元要迈向天下的巅峰。我叫司马子尚，随性而为吧。我邓世载定会完成任务。看清战斗的本质，那就是我的任务。我是被上天选中之人，钟世纪。我诸葛公休会铭记一族的荣耀，出击。闪耀光辉的铠武者，夏侯重权来也。我郭伯季会抱着必死决心出征。放心交给我贾公驴吧。燃烧吧我的斗志，文字谦来也。人和战斗都如我所料，为无尽乱世带来一缕光芒，我心献英，愿奉献英才。小女子貂蝉已经做好在黑暗中起舞的觉悟。于凤仙的武艺无人能挡。我乃董仲颖，志向是九尺肉林。我是袁本初，出身名门望族。天意与我大贤良师张角同在。孟获大王要把乱世铲平。我乃火神后裔祝融，尽情燃烧吧。贫道名叫左慈，快出发吧。臣共台要在乱世之中打响名号。我是鬼神之女吕灵启，我会带领大家赢得胜利。